我记得我做总统没有多久，我有一次到开巴朗部落去，那在那个部落里面，那个头目啊，他说他有个期待，他说希望能够在原乡部落也可以有长照的服务。啊，我那个时候我心里在想，我们部落里面的长老或者是头目，都是一个非常令人敬仰而且很威严的，可是他们告诉我们说他们也需要长照的时候，那一刹那我就知道说我们要加速来进行我们在原乡部落的长照服务，所以我们从那个时候开始就开始加速，让我们原乡部落我们大哥哥大姐姐的照顾可以照顾得更好，所以我们这几年的预算增加了10倍。那我们的这个服务站呢，文康站呢，我们也从100多个，现在到明年我们将会到达380个。那换句话说，我们80%以上的我们在原乡部落的大哥哥大姐姐都会受到照顾。我也很高兴看到，就是说我们在原乡部落里面，投入长照服务的服务员，到明年就会到达1000人。那这个数字我相信将来还会再继续成长。那换句话说，我们在原乡部落创造了一个好的生态，也就是我们大哥哥大姐姐有人可以照顾，但是我们长照服务员也更多人投入这个令人尊敬的工作，那国家也一起来帮忙照顾我们长照服务员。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健康的生态，让我们的原乡部落有活力也有动力，那也可以让我们将来很多年轻的我们的部落里面的年轻人可以回到我们的部落里面。所以我们下一个阶段我们要全力来做，就是在原乡部落里面能够让我们的年轻的部落里面的年轻人有更多参与部落的产业或者地方的产业，让更多的我们的年轻人回到自己的部落。所以我们会继续努力，让我们原乡部落里面能够充满了温暖，充满了爱，还有充满了未来的希望。那我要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谢谢，谢谢大家的投入，让这个台湾的社会每一天都更温暖。谢谢，谢谢大家。